行，那我们继续下午的内容啊。那下午我们继续上午的稿啊。上午我们主要学了 fragment， 好 fragment 这个东西不难是吧？好，那我们接下来搞什么呢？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小空间啊 ，auto complete text view。上午的话我也说了，说了一下这个东西有什么作用啊。我们在百度一搜，你只要输入一个内容，它有个提示的作用。好，那这个空间呢，直接看一下官方文档是如何介绍的。把这个文档打开。好，看一下 auto complete text view。好，这个安卓当中还有一些其他的空间，我并没有说啊。为什么单独说一下这个空间呢？因为这个空间显示数据啊，它不像 text view button 那么简单。text view 好，找到这个空间 set text 就可以了。那它显示数据的原理啊，和这个 list view 是一样的。我们 list view 显示数据需要一个什么？需要一个数据适配器啊，需要一个 adapter。那它显示数据的原理，和 list view 一样啊，也需要什么呢？数据适配器所以说给大家说一下它。那大家看啊，这个类的描述你就不用看了，基本上一个空间你知道它是形成一个什么样的效果就可以了。你说 button 就是个按钮 ，text view 你知道它是干嘛的就行了。那这里边有示例代码看。首先第一步，你看就非常简单 ，set content view， 然后创建了一个数据适配器，然后分的 view ID， 然后你看 set adapter， 看见没？和这个网上的一些看见的案例其实一样。你比如说你上网上搜一下，哥们儿，你上网上搜一下啊，看一下，你看网上这些东西都在哪来的啊？点一下百度，你看随便搜个安卓啊 ，auto 就这个，就这个，随便搜是吧？你一搜是不是都是博客？点开一个，就假如这个吧，你看他写的代码，既然是安卓中的一个空间，肯定首先要在布局当中定义出来是吧？定义出来了，定义出来之后看 Java 代码，然后这里边它就定义了一个数组。这个数组的内容实际上就是这个空间要显示的内容，然后这里边它你看，array adapter 看，然后 auto complete 分的 view ID 找到这个空间，看 set adapter， 你看和官方文档这里边对比一下，是不是一样？一样不？无非它就把人家这个数据是不是给改了？这叫什么 battery frames， 这是官方当中提供的。那这个哥们儿他自己写了个博客。然后他无非把这个数据改了一改，然后就成他自己的内容了，是吧？成博客了啊。那我们也照猫画虎写一个吧。第8个杠 auto complete complete text view 啊。好，看这东西怎么用啊 ？com 点 it 黑马点 auto complete text view 啊。好 ，next， 好 ，next，finish。好，那首先既然是一个安卓的空件，想都不用想，肯定是在布局里边先声明出来吧。我说了，既然是安卓中空件，第一个字母就大写就可以是吧？你写下大写，写个 auto， 写个 A， 然后写一个 U，auto complete text view 就它。按下 Alt 斜杠提示一下，只要是安卓中的空件，哥们儿你记住，它肯定有啥呀？宽和高这个属性肯定有。Ctrl C， 宽填充方体，高呢就包括内容。只要是空件，是不是得加个 ID 呀？得找到这个空件，那我起名就叫 ACTV 吧 ，ACTV 是吧？你不要想成 CCTV 啊。好，那这个就搞定了啊。空件声明出来了，那接下来会了吧？分的 view ID， 找到这个空间。好，分的 view ID r 点 id 点ACTV， 起个名 ACTV， 它实际上是一个 auto complete text view， 咋没了呢？这不可能没有啊。好，然后导一下包，这是第一步，找到空间了。
第一步找到空间。好，下面这句话上午说过了，就不再说了啊，大家。然后第二句这个 ACTV 这个控件显示数据的原理和 ListView 一样，需要一个数据适配器。那既然它需要数据适配器显示数据，那你首先得有数据，你没数据你显示啥呀？那我们先模拟点数据吧，那就把官方文档里面的这个数据拿过来，Ctrl+C。那我就再定义在外边吧，定义了一个 cons 数据是吧？它这里边叫什么这样的几个数据，我改点，我把它这个数据改掉不用它这个数据，我自己改改。那我这里边就随便写点了。那我把咱们这几个元老写进去老方老李老张老张，然后老毕然后还有老王行，老王行，然后再写个然后写个 A 随便其他就瞎写点了A 什么那个 BB AB。那哥们说 A、B 是谁？我瞎写的CC。行，那就模拟点假数据模拟点模拟这个不用写 static 的，用不上final 也不用不用 final， 就 private string 就行了模拟 ACTV 这个控件要显示的数据那它需要一个数据适配器，哥们儿，你把那个数据适配器拷过来就可以了，别自己写了。adapter 这个我们第3天讲的，还有印象吧？数组适配器是吧？导下包。哥们儿注意，这里边有个安卓点r.layout 点，代表什么？系统定义好的一个布局。好，看一下系统定义好的这个，点进去看它是个啥。点进去之后，我们发现它就是个啥呀 ？text 的 view text view 这个控件的作用呢是来显示这些数据是吧？那就可以搞定。然后这个参数就是谁呀？这个参数就是数组的内容，就它一个数组适配器，这3个参数就搞定了。那这个你也可以换一下，你可以说我自己定义一个布局，然后r.layout 什么可不可以也可以这个无非就是系统定义好的。那这样就搞定了。第3步，显示数据吧，会了吧 ？ListView 你会了，这个就会了。ACTV 点什么方法 ？set adapter 对，然后把adapter 放进来就可以了，就搞定了这样一个小东西。那介绍这个东西目的呢就是说它显示数据和 ListView 显示数据的原理是一样的。好，看一下右键部署。看一下这个这么慢。好，部署上来了。我这里边写个这里边有个编剧，这个知道为啥吧？不知道再说一遍因为我每次我都顺手把这几个选项给拿掉了，刚才没拿呢，这里面就有这样的几个编剧heading bottom left right top 那这里边看我写个老就是与老相关的，注意哥们儿，与老相关的都出来了。我这里边在声明的时候还声明个 AAABCC 是吧？它这个数据并没出来，看见没？它这边如果说你写个 AA， 那么与 A 相关的就出来你写个 CC 就出来了。那这里边注意哥们儿，这个控件它默认输2个字符，它才会提示。你看刚才我输了一个老，然后 A， 它才有提示。如果说这里边你就输入1个，它是不提示的，它默认是2个字符。那个哥们儿说的，那我就想输1个让它提示，那咋办？改一下就可以了。那实际上你说就改一下谁呀？肯定是这个控件的一个属性来控制，对不对？就给它设置一个属性就可以了。那这个属性的话，它不叫什么 number， 这个属性还挺不好记。这个文档当中有解释，文档当中有，它有这样的一个选项，大家看，什么？看这个有接受一个 int 类型。这是属性，XML attribute 是属性。属性的话有这样的一个属性，看叫这个单词看 completion sort 后边接受一个 int 类型，看就这个属性这不是属性吗？那怎么做呢？你就写个 completion 什么 sort， 写个几呢？1，
就可以了。它默认是2个，你写个1。好，那你看一下右键复数。好，你看我写一个，现在啊写一个 L， 看没？与老相关的所有的这些就提示出来了，老方、老毕、老李啊、老张这几个啊。那现在你说写俩可不可以呢？那也可以啊，写3个啊，你说写俩也行啊，那写1个也可以。那是这个空件的一个使用啊，这个空件啊，就这样的3个步骤啊，给大家写个笔记，好，放在这里看。行，这个东西搞定了，然后我视频停一下。